哎，这是你给我买的呀，谢谢你老板。嗯，什么呀？我没买东西啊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去打个电话。等等，我看看。兔宝贝儿北北宝。哟，谁呀？还叫你宝贝儿？吕北北，还有人喊你宝贝儿呢？啊，真行啊！就你这样的还有男朋友，好吃懒做的。宝贝儿，我也不知道呀，我去问一下他们。我问一下啊。他们啊，吕北北玩的挺花呀，这。这是你给我买的吗？喜欢呀，那你买的我肯定是喜欢了。那你这么想我的话，我中秋节就去找你呀。谁呀？啊，哪个男的呀？还要你去找他？不是，电话给我了。不是不是，你等会儿，他喝多了吧？他喝多了，待会儿跟你说啊。你爸呀？啊，马经理，不是你怎么跟叔叔说话的啊？这么没礼貌，没素质。真的是。喂，叔叔。哎，对对对，是吧？哎，中秋我跟北北一起回去看你啊！啊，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老规矩，一道题答对了就可以下班，答错了的话无偿加班。好，时间好，好。这什么 ？A 四纸。走。哦，贴在哪儿了？贴在门上。下班。武汉，哎，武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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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，老板，我先来。你先来。对，你确定？啊，确定。这什么颜色？红色。对，是蓝色。这明明就是红色呀、啊。蓝色。这，老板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加班去。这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再给你一次机会。对。这什么颜色？这明明就是。哎，马经理。这明明就是陷阱呀，你看不出来吗？啥陷阱？如果你回答是蓝色，那他就会说是红色；如果我回答是红色，他就会说是蓝色。啊，你怎么说都是错的，知道吧？哦，老板，嗯，敢不敢玩把大的？可以啊。我要是答对了，我随时上下班；我要是答错了，我免费为公司加班一年，怎么样？行。哇，但是前提不能换题目。可以，来吧，开始。这什么颜色？你要是问。这是用什么颜色写的？我会说是蓝色。你要问这是用什么颜色写的字，我会说是红色，对吧？白色呀。啊？是不是白色的？去加班啊，一年免费啊。宝宝，你找我干嘛？你叫我什么？宝宝。你好好说话，进来点说。好嘞。谁让你这么寂寞？走开。你看你还害羞上了。昨天这个报表是你做的？我做的呀。你知不知道少了个零啊？知道呀。你知道？哎呀，昨天写的时候我就一直在想你，一直在想你，想我怎么有个这么帅的男朋友呀，然后我就写错了。哎呀，我想这种错误应该是很容易被原谅的吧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就是在办公室，在公司，这要是在家里边，我早就弄你了。啊，你怎么在严肃的办公室说这种话呀？嗯，你能不能把舌头捋直了好好说话，出去工作去。这才几天啊，你就赶我走，突然间就不爱了是吧？难怪别人都说男人是视觉动物，哎，见一个爱一个。你赶紧出去好好工作，我希望看到你在工作上的进步，知道？那我主要还不是怕我太努力了，你这个老板的位置就保不住了嘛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我容易把你拍在沙滩上。刘贝贝，到。得了。你们谁辛苦一下，把这个资料给张总送过去。那我老板，我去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来，贝贝，你送去吧，我有点事儿啊。你答应老板的，你怎么让我去啊？我说了，我有点事儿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多事儿，斤斤计较的？我斤斤计较，我。你不斤斤计较，谁斤斤计较？哎哎哎，吵什么呢？老板，你看看马经理。老板，你听我解释啊。不是解释什么呀？啊，你们谁去送不一样吗？不都为了公司利益吗？对，我就是这么想的。哎，喂，张总，那个资料我现在让同事马上给您送过去啊。
哦，还有上次你给我那个100W 的项目，然后让同事一起给我捎回来。哎，好，贝贝啊，嗯，赶紧去，这件事，老板，我去送吧。嗯，你不有事吗？啊，我没事。那个公司的事儿最重要，我去哈，老板，我去了。我真受不了，老板，你看他一听有100万的项目，真的敞着出上业绩。100万的项目？什么100万项目？就你刚刚打电话说100W 啊。啊，你说那个呀？嗯。哎，等会儿接个电话啊。啊，喂，张总。什么100万的项目啊，江晨？不是，不就是你送我那个冰箱吗？那上面写着100W 吗？啊？再说那也不念 W 啊，那是100瓦。啊，那个念瓦是吗？啊，对呀，老板，那念瓦。行，那让马经理给我背回来吧。啊，他背得动。老板你，100瓦。对大家业绩不错，给大家发个奖励。谢老板，再接再厉，仍需努力啊！哎，为了咱们更好的明天，来。谢老板。老板，嗯，悠悠凭什么发3个红包？我知道你跟他关系好，但是他平时在公司跟个猪一样，他我凭什么不能拿3个红包？哎呀，你看他。老板，你跟他关系好，但是你不能袒护他呀，同事们都看着他。哎呀，不听。啊。老板，你这样的话大家会有意见，你这样都太过分了。老公，老板，我承认我刚才说话有点大声了。你也知道大声吗？老公，给我抱点金币呗。刘薇薇，你有毛病啊，叫老公就一包一币啊。想要报多少？500。才500啊？现金还是转的？现金吧。现金不点了，都给你。谢老板。老板，不对啊，你刚叫什么？我知道。老公，你能给我报点金币？我是你啊，我是不是少数你了？老板，那刚才刘薇薇这样喊你就行，那我喊你就不行吗？那刘薇薇说你行，我现在就能快下去，我现在就下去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下去。哼，哎呀，不一样啊！哎，来我们公司一趟，24楼，对。啊，我们窗户打不开了，我们马经理要跳楼，帮忙开下窗户。老板，你真不管我死活，你，亲爱的，有病吗？对呀。啊？你去拿下剪刀呗，把这线头剪一下。老板，我去拿剪刀，等我啊。还用剪刀？老板，我直接我就给你拽下来就完。什么呀？喜欢。老板，那个剪刀我拿来了。你俩乐啥呢？啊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不用了，不用了啊。贝贝啊，嗯，把这文件做一下。行的，老板。这是什么呀，老板？你喜欢的。什么东西啊？哎，没什么，马经理，你工作。他准备的面。好，老板，鸡腿我爱吃，这个给刘薇薇。谢谢老板。那好吧。刘伟，你把这个脚立马给我拿下去，快点的。老板，2000块钱，捏捏腿。这在公司呢啊，趁我没发火之前，你赶紧给我出去工作。5000，给。什么情况？发财了？别管了，能不能捏？能。
能听。说好了，边念边说，姐姐力度可以吗？刘贝贝啊，你别给我得寸进尺啊，能不能念了？一位。怎么样，姐姐舒服吗？老板。舒服吗，姐姐？怎么了，荣？张总的工程款那个项目已经下来了，钱也给了。这是好事啊，钱呢？贝贝说他给你啊。你来。我不去。你不用。安老板，你一会儿去把客户接上来啊。哎呀，老板，我前两天找你呢，你让贝贝去吧。马行，您咋那么多事儿呢？那行，正好你把这个方案给做一下吧。哎，老板，不行，我这坐久了，知道犯了，我得先上个厕所去了。不是，你瞅他。马经理还没回来呢。没有啊，住厕所里了吧？你倒是上啊！老板，你听，他明明就在玩游戏。马经理，你好点了吗？好了，老板，好了。老板，你还在等我呢？我看这好的差不多了，走吧，回去跟我改方案去。哎呀，不行了，又开始了，我干不了了。等会儿，我都给你准备好了。啊？哎，让开。老板，你这啥意思啊？我把你往这个客户那一架，是吧？桌子、电脑、网线我都给你扯过来了，是吧？你一边办公一边，也不耽误，是不是？我先谢谢你了啊！哎，不客气，到位吗？进去忙去，忙啊！贝贝，我们回去。